嗨，各位，欢迎来到接着旅游，我是贾瓜，我是简历。这一集我们会前往瑞士旅游，不过这一次比较特别，是在于我们是自驾玩整个国家的，也没有玩到整个啦。主要是带简历的父母一起游玩，大概接近2个礼拜的时间这样子。对，我们这次除了玩瑞士之外，我们也有玩法国，全程自驾大概15天，在瑞士玩大概10天9夜，然后在法国的话，我们会去一些小镇，大概6天5夜。然后这一集呢，我们会分享一些很有用的攻略，就是关于交通篇，关于我们这次自驾的所有攻略，你们可以作为参考。还有就是你们最关心的东西啊，要买什么样的 travel pass 啊，还有就是关于我们瑞士的火车。事不宜迟，我们直接进入影片。我们这次租车呢，其实是透过一个 OTA 网站 Trip.com 预定的。选择的公司的品牌叫做阿拉莫。这一个阿拉莫的 office 很特别，很奇怪。为什么这么说啊？它是在吉尼机场，不过是在另外一个 district area， 那个 section 是属于法国的。我第一次看过一个机场里面有瑞士区，还有法国区。所以你们一定要拿好你们的 boarding pass， 他一定要看你的 boarding pass 才可以过去。如果你 boarding pass 已经不见了，你可以说他看你昨天到的还是什么，或者是你说你有 car rental 的证据给他，他就给你过去啊。对。这样关于这次阿拉莫的预定过程，你觉得怎么样？我还觉得蛮顺的，至少我们所得到的体验感那个小姐是蛮 OK， 就是没有多问什么东西，也没有脸臭之类，就很快速的处理好我们的那些 document 啊，检查我们的 international license、passport、credit card 这3样东西，然后对到底是不是同一个人，然后就很顺利的拿到车了。而在这个期间，你也是可以询问这些租车的服务人员，问他们在这里驾车需要注意的事项啊，或者是询问他的保险是有 cover 什么东西。我们是有和阿拉莫本身的这个租车公司购买保险的，这个保险是 full coverage， 有2个东西，第一就是车身，不管你是有 scratch 到 accident 之类的东西，你都不需要赔偿就对了。第二个是 option 呢，是自己选择性要不要加，就是关于那个轮胎。第一个刚刚所提到的第一个只是包括车身，但是并没有包括轮胎那个东西，所以你爆胎呀这些东西其实是你要自己负责的。假如你没有购买第2个选项的话，你真的很想要很安心、很安稳的自驾完整个里程，不想要担心任何关于车子的问题，建议你2个人买啦。虽然讲那个价格是比较高一些啦。对。还有一个 tips 跟你们讲，就是如果你们在第三方平台预定车子的话，非常建议你们来到现场过后才加购那个 full insurance。假设说你是在网上第3平台购买它保险的话你的车子 touch wood 真的有事情啦，是没有错，你可以 claim 到那个保险，但是你需要有那个 police report 等等的之类的东西，而且你还需要自己先给钱啊。是的，你还不一定可以 claim 得到哦。对，就是很不值得啊。对，就说真的很不值得。然后我们跟你们揭晓一下，我们这次租车到底花多少钱。我们单单是用车子的话，14天593块瑞士法郎，但是在现场我们附加的 full insurance 花了559块欧元。是的，那个保险确实是花费了我们很大一部分的钱，几乎就是可以租多1台车，再继续玩多14天那个感觉。对，安心啦，主要是安心啊。如果不买的话，我觉得驾到也会很不安心。我可能会驾到很警惕哦，不过晚上睡不着觉。对5860块自驾玩14天，还是你要选择用这个钱坐它的公共交通，比如巴士、火车这样子玩。老实讲，各有说好。对，我个人觉得啦，如果你有老人家或者是小孩，你觉得比较让你的整个旅途更顺畅，或者是不需要拖行李搬来搬去的话，租车肯定是最佳的选择。如果你想要 enjoy 那个 view 啊，就是看那个景色，坐火车体验瑞士的话，坐火车其实也是不错的。我们租的车，我们加上保险，加上一些 parking 打油，我们算到来啦，就是可能也相差不是很多，有可能是夏季的租车会比较贵。如果你淡季来的话，租车可能更便宜。但是如果你有2个人啊，或者是1个人来瑞士玩的话，但是肯定是公共交通值得的啊，因为那个车子就不够划算，没有办法utilize完全部位置。对，如果你5个人的话，肯定车比较好。我们还有花费的是买了一个40瑞士法郎的一个通行证。对，这个通行证可以更安心的自驾在瑞士这个国家的 highway。如果被 spot check 到你没有这个通行证的话啦，你可能要当场被罚款200瑞士法郎之外，还要在现场买那个通行证，所以整个加起来是240块。还是买比较好啦。在哪里买呢？邮站啊 ，post office 啊，还有就是那种 border control 啊。
这些地方都是可以购买得到，或者是你可以跟我们买，因为什么？我们的这东西还可以继续用，它可以用多久啊？是一可个月。以用1年。但是我们只有一张啊，我们只有一张先到先得。那一张就是可以给1辆车样的，所以你跟我们买，我们再低一点价格卖给你，你就可以省钱了。我忘记给你们说一下，我们租的车的模特，这个也是很重要，因为我们这里毕竟4个人加买3个大型的，我们租的那辆车叫做 Renault E-Space， 它是一个 SUV 这样的概念来的，里面其实很方向很舒服。不是，我们有时候在第三平台订的车，和他给的车不大一样。对，你们要有这个心理准备，是的，没有错。总之就是他给我们的是一辆 SUV 叫 E-Space， 后面呢其实可以放接近4个24寸的行李箱，超级无敌的大，很舒服，很舒服。而且座位方面也非常的舒服，非常的宽敞，不管是前驾座也好，或者是后面 passenger seat， 每个人坐到很舒服。还有什么吧？很省油。对，超级无敌省油。Jenny 开车到阿德伯登、Grindelwald、Zermatt， 再来到法国小镇这里的时候，我才要打油。超级无敌省油的啊！它10天哦，它满电可以走接近800 km 这样子的东西。根据这里的公路交通限速的话啦，你不要超速啦，真的很省油。因为你开车的时候，你只是最多100、120。现在给你们揭晓，我们是用了多少钱来打油呢？72块 Euro 可以打满 tank， 接近马币300瓦。但是有时候我们其实也没有用到车啦，有些我们到了那个小镇过后，我们可能在那个小镇就走走啊，或者是用那边当地的公共交通。关于这些详情，我们会在另外一期给你们分享。还有什么样的花费？就是关于 parking。对，这个 parking 也是撤了一部分的费用，尤其是在我们进入Jerman的时候，因为车没有办法进去的，需要大概一个地方叫 Touch， 那里一天的 parking 费是17瑞士法郎。另外一个就是有些住宿 parking 是要给钱的 ，For example， 我们在阿德伯顿的住宿那里的 parking 费，虽然我忘记了，但是我可以很保证跟你说是在20瑞士法郎以内。对，所以我们已经整理了，这些是我们所有的 parking 的费用，包括我们可能在沿途中吃东西需要给的 parking 费。在外面 parking 的时候，建议你们最好是去 parking 场，对，或者是什么颜色的哈？白色格子。或者是蓝色格子对，有些是需要给钱的，记得要给钱，不然罚款的话真的是非常的严重。对，因为公共 parking 那边其实花费不大，那时候我们在 Interlaken parking 场1个小时2块还是3块的瑞士法郎吧？对，有时候5块啊那些。然后我们整理就是单单如果在瑞士没有去到法国，租车的费用除到来一个人是。你们可以作为一个参考，到底要租车还是选择你们要坐公共交通都 OK。我们平时是右驾驶的嘛，你现在左驾驶会不会不习惯？对我而言是不会不习惯，因为在之前有在几个地方都有自驾过啊。起初开头是有一点点 kick 这样，就是卡着这样啊，像皮牌开车这样。把在瑞士开车的整个环境啊，都非常的友善的。老实说，每个人开车不会很快的。虽然讲有时候进入小镇的那些路啊，for example Zermatt、Grindelwald 相对来讲会比较的窄小，这样你就更加要遵守那里的交通规则，尽量不要各车之类的东西，以免引起不必要的麻烦。非必要的话，不需要走左边lane，开在右边lane那边，那个是 for slow lane 的车子吧。我整个过程感觉到了它的这个瑞士道路很平整，不会有像我们马来西亚那凹凸不平啊。这个是真的，很棒。另一个点你们可以注意在于，你去那种比较热门的小镇啊，就是 Interlaken 或者是 Rotenburg， 车就会比较多，所以你要更加小心的谨慎的开车，尤其是 parking 的时候。parking 那边是我到现在还是很不习惯，我不怎么来瑞士 parking 这么多次，我还是 park 不整，可能是驾太惯右边驾驶啊，不然就是我 parking 就是太烂的关系。对。切换一下一个场景啊，现在就给你们说一下 Swiss Pass 是如何搞的，或者是什么样的 Swiss Pass 才适合你在瑞士玩。那总共有4种。对，第一种就是 Swiss Travel Pass Consecutive， 第二个就是 Swiss Travel Pass Flex， 第三个是 Swiss Half-Air Pass， 也就是我们这次用的。第二个是 Berner Oberland Pass， 也叫做 BOP。对了，那首先第一个 Swiss Travel Pass 是什么来的？这个 Swiss Travel Pass 呢，它是属于在瑞士可以无限次使用所有交通的一个方便性的交通卡。对，它除了包含火车之外，它还有包含巴士、电车，还有游船等等。然后买这个 pass 还有什么好处呢？就是你可以免费进入500个博物馆。假如你在瑞士是天天不断的换城市的，每一天都去不同的地方，Swiss Travel Pass Consecutive 就适合你了。
它其实是有分成3天、4天、6天、8天，还有15天，所以是根据你游玩天数来决定你要买哪一个。Bonus 买了这张卡呢，其实上各种各样的山，比如说 First 啊、少女峰啊、雪狼峰等等这种山呢，坐缆车都有半价或者是更高的优惠。价格上面是属于中等偏高啊，minimum 是由244瑞士法郎起跳。如果你行程很紧凑的话，要买很多自己买那些火车票的话，其实 compare 跟你买 Swiss Pass 肯定更值得。那如果你脑里面觉得244瑞士法郎到底值不值得嘞？我跟你说是绝对值得。为什么？如果你单一买这些火车票啊、巴士票啦，环绕整个瑞士来玩的话啦，会更加的贵。而且你买了 Swiss Pass 哦，你可以无脑的上任何的公共交通，你不需要再好像烦讲说我要去哪里买票那些东西，真是节省很多时间。第二个就是 Swiss Travel Pass。Flex， 其实这个东西和上一个是差不多的，唯一的不同是哪里呢？就是它可以在30天内任选几天使用。它适合什么样的人群呢？比方说啦，你到一个地方或者到一个城市来 say Jerman 来讲，你要在那边待一个3天游玩，中间你休息很多个日子，你不是每一天都要换城市的，那 Flex 会更加适合你。但是它的价格呢，会稍微略高于 Swiss Pass Consecutive， 就是第一个，价格是由279瑞士法郎起跳。这2个 pass 还有一个很大的好处，就是如果你有小孩子的话，凡是16岁以下都是免费。不过是要有家长陪同。然后如果你是16岁到25岁之间呢，你还有一个很大的优惠，好像是30% 还是多少 percent 啊？我们会把那个预定链接会放在我们 description， 你们可以去参考一下。而现在就进入第3个，也就是我们这次自驾玩整个瑞士所使用的 Swiss Half-Fare Pass。这什么样的人群？就是我们这种又自驾，然后有时候坐他的火车，这种混搭式的旅行方式。然后也有坐缆车那些。第二个就是适合那种行程要很弹性啊，随时都会更换地方的。第3也是那种想要控制 budget 的，因为它一张票才120 Swiss franc， 是相对于其他票来说是最便宜的。它可以使用1整个月，很适合在瑞士穷游或者是玩很多天的人。那这个 Half-Fare Pass 的好处是在于呢，你使用当地城市的公共交通，来巴士啊、火车这些东西，你都可以享用58%的折扣。像我们上缆车啊，或者去 First 山啊，或者是去 Bonnet Ride 都有享有50% 的 discount。你拥有这个票过后，你还需要去柜台或者是上网买它的那些火车票。推荐你们用这一个 app 叫做 SBB， 你直接用这个 app 来预定你的火车票就 OK 了。最后就是 BOP 啦 ，Berner Oberland Pass， 这一个是比较特殊情况才会用到的。那适合什么样的人士？就是假设说你去瑞士，就只是想专攻玩少女峰区域的吧，就包括好像 Interlaken 啊、Grindelwald 啊、Norton Brunnen、Wengen、Mürren、少女峰等等之类的。那这个 pass 就适合你了啦。而且这个区域呢是最多活动的地方 ，adventure activities 啊，都在这一个 area。总之，你在那个区域所使用的那些缆车、火车全部都包到啊。那这个 pass minimum 是从3天起跳，价格上面是比 Swiss Pass 划算的。如果你一直在那一个区域的话，买这个 BOP 会比买 Swiss Pass 来的值得啦。对，毕竟你都没有像去卢森啊、Zermatt 啊、Geneva 啊、Zurich 啊这些地方的话，对你来讲是很合适啦。价格是从168块的瑞士法郎起跳。你们也可以看我们 description 的那个链接啦，就是还有比较准确的每个天数的价格，还有就是大人和小孩的价格都不一样的。基本上这一集关于交通是这样子啦。如果你们还有更多想要问的问题的话，也可以留言告诉我们。我们下一集也会分享更多关于我们瑞士的攻略，就是关于行程啊、活动啊，还有就是花费。记得关注我们接下来的分享。我们下期影片见，拜拜。拜。